曼谷美食是泰国美食的代表，以其丰富多样口味浓郁而闻名。曼谷美食融合了泰国本土、中国、印度、欧洲等多种文化元素，形成了独特的美食。冬阴功是泰国的代表性菜肴，由虾酸辣酱、香茅、柠檬草、辣椒等食材制成，口感酸辣鲜香。咖喱是泰国最著名的菜肴之一，由咖喱粉、椰奶、肉类、蔬菜等食材制成，口感浓郁，风味多样。芒果糯米饭是泰国的特色甜品，由芒果、糯米、椰奶等食材制成，口感香甜清凉可口。泰式炒河粉是泰国的特色面食，由河粉、鸡肉、蔬菜酱料等食材制成。泰式奶茶是泰国的特色饮品。曼谷美食种类繁多，风味各异，是曼谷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。美食1分钟。